鹦鹉是一种长相非常漂亮的鸟儿，不仅可以说话，还会唱歌。一般在动物园都可以看到它们。有的宠主也会领养鹦鹉作为自己的宠物。这不，有位宠主养了一只宠物，宠主有时觉得好玩，还喂白酒给它喝。这只鹦鹉看到酒后，立马喝了起来，还喝得津津有味。话说这酒量真是杠杠的，喝了这么多也不会醉。而狗狗大家都知道非常的懂事儿，有时还会帮忙照看小朋友，平时见主人忙都会乖乖陪在小主人的身边逗他们，看到小主人哭泣还会上前去安慰他们。对于会说话的鹦鹉，想必大家都习以为常。那么你们见过鹦鹉帮主人哄孩子吗？视频中有位宠主家里养了一只鹦鹉，主人家的小宝宝还很小，经常把主人给忙得不可开交。懂事的鹦鹉看到后便主动上前哄哭泣的小宝宝。只见鹦鹉站在小宝宝的跟前儿，把头靠近小宝宝，似乎在跟他说：“宝宝不哭哦，我唱歌给你听。”还用自己的嘴巴亲亲宝宝的鼻子，随后便叽叽喳喳叫了起来。宝宝看到后便慢慢的停止了哭泣，乖乖的看着鹦鹉的唱歌。看到这一幕，觉得这鹦鹉真是太厉害了。对此，亲爱的朋友们怎么看呢？本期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欢迎大家留言和转发。